各位电视机观众，大家午安！又来到我们凤凰命的时间，我是何怀哲。今天大盘呈现一个下跌哦，但是啊，你如果这两天的话，包括早上看我的节目的话，你看这是预期中，是为了提醒大家，开盘前哦，你就要小心。我说在今年行情在简单，也是痛，也是你不能再去做追高的动作，因为什么？它是结构性的调整。我一直跟大家讲，你一定要等待嘛。甚至我跟你讲说，你要怎么买对一档？你现在第一个动作做出来什么？你一定要先把什么？你不能因为输钱的话，这边当下一直要做一个买进的动作，那你真的会很麻烦。你一定要先什么？听，我要再送给你们，你要现金满档。如果你真的不能相信专业的话，你要现金满档，否则你最少我跟你谈的股票，或者短线不见得会大涨，那你买上以后肯定啊。你不会大赔的，你不会破产。现在不要老是那个白日梦一样，是不是？我要赚几倍几倍？这个现在是9500点行情呢。请问为什么你在8000点那时没有这个梦想，要赚个3倍2倍的呢？何况8000点来到9500点，不过涨1000多点。实际上，你严格讲，一档股票能涨个50%一倍，我觉得已经相当好了。当然，有些股票特别突出，涨个2倍3倍，那说实在，那我觉得那个东西不是。那个说实在，真的说实在，我觉得是人为炒作的因素比较大。好，我倒是看到很多股票在9500点的行情里面，却是持续的什么半年都没涨到一大堆。所以我说，昨天在大盘创新高的过程里面，实际上我是跟大家讲，因为这波行情是电子股是主流，但是实际上它涨的过程里面是金融股。这种叫是什么？这就是一个很明确的告诉，金融股在上涨的过程里面。都没有办法大涨，不过涨49点。那今天一下子金融股没涨，今天金融股是下跌的。好，你现在检视一下，2881的富邦今天开高走低，这就是说不是主流，这不主流啊。它能涨多少？涨一点点啊。这反正它涨到这种股票，金融股，它告诉你大盘一定什么，一定要陷入整理，不要说结束，一定要陷入整理的。何况现在多少人跟你喊，多少人告诉你说。行情要上看哪里10000点绝对不是梦，马上要看到。那为什么他之前8000点不跟你谈呢？我是一路带你做股票，包括到现在，我还是很关心，我还是告诉你，我要带你再买对下一档股票。当下我就分享给你，我绩效没有很好，但是你会感谢我。我真的绩效10%20%就不错，能赚个20-30%，一档股票能赚个20-30%，现在已经相当不错了。好，而且进来的主流在意味，你一定要先保命。留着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嘛！不好意思，你把命留下来，你现在这个地方跟人家拼什么？现在是9500点，拼什么拼呢、啊？小心啊，是这样子。那你就说，老师，那我今天刚买到怎么办？那你就不听话，所以才跟你讲说，你要相信专业。如果你不是，你没有办法相信专业的话，请你什么，你就记下来，先留现金给你，你以后可以买更多，就这样子，可以买很多。你一定要，一定要这边当下，不要说，那以后不会涨了。大盘就已经要整理，这个你口袋是多深啊？你口袋多深啊？那你说老师整理会不会？是不是这个地方就在整理的行情里面，你更要相信专业，因为它就是个区间。那这个区间里面，你要靠专业把你调整回来，把你的一个股票调整回来，重点式的攻击，这才真的是难呐、啊。8000点上来，你随便买随便赚。好，那时候我跟你讲，我的股票，你哈，你记住单股重要就对了，你买多一点给你自己。来到这边，我跟你讲，你要保守再保守，你就是现金满档啊，随便你相不相信。剩下你今天我要报什么股票给你，我的股票都很对得起你啊，对不起你就是什么，就是你手上那些最高的股票，你还是把它退掉，把它退场吧。这个地方你留着，这个地方来等到什么？等到下来之后，你才有什么？才有资金买更多，所以你要记住，今天你要学习到一个问题在，这大盘为什么会跌的这样子，跌将近现在是80-90点，好，主要就是你每次只要看到金融股涨，它不是主流，所以你低阶电子股一些未来有成长性的股票，你就对了，当下来讲，所以你手上，你看看今年这个本月份来讲，从7月份到现在都是富邦金已经涨了10%几，都是在涨这个，所以大盘会创新高，这是不对的。好，所以国泰金这个地方，那今天稍微金融股稍微回来的时候，那不得了，大盘就什么就跌了100点，代表说这边已经有人利用
金融股在掩护出货，什么涨多了一些中小型股，就是你所谓的涨几倍的股票，你想要复制成功的经验呢？我说这个东西不要看到电视上所讲的一些几倍股票，你被它吸引到以后，你才想去在9500点买一个能再涨几倍的股票。那么这种故事你听得下去？这种故事到最后你梦醒的时候你会很痛苦的，我跟你讲真的。好，这种地方没有什么那种美好的故事嘛，听听就算了。你还是要回归正常的操作的。但是我要跟你讲真的，你看这个昂宝半年了，哈，就从这个4月3号开始来一个高点，也是以前的热门股之一，到现在，跌了40%几，大盘是创新高，不是没有股票大跌的，很多股票你都一定要把它什么不要去逢低做买进，而且要拔档。你看这种股票为什么会跌？因为它不应该涨嘛。那时间给我久一点，可是每次我真的，当你在很情绪很高昂的时候，很兴奋的时候，好像我每次要泼你冷水，我干嘛这样挡你一下？无非是告诉你说，这个地方投资市场是可以赚钱的，但是你不能老是把你的钱葬在不必要什么，不必要随便追高嘛。然后你看看这种股票，基本上 IC 设计的哈。带动之下，联发科带动之下，IC 设计部买到这个，那你这段时间这3个月来是怎么样？40%了。你说今天老师他有没有？厉害，我跟你讲，股票都会反弹，因为今年是个大多头行情，是没有错。所以股票它走的，它会套你套了什么？表面上它你又不知不觉，但你回过来，你再给它往后看3个月，会不会这档股票再呈现一个？40%的下来，现在这跌起来很严重。那它刚开始跌的时候没什么感觉，都有反弹啊，你都没感觉啊，所以你套了不知不觉嘛。这样回过来，真的想想跑都跑不掉。好，还有包括茂联这种股票也是一样，从3月份开始，大盘持续创新，然后持续什么下跌，很多很多的股票都是什么，都是一些本来它就是有问题的股票，这就是所谓中小型股，人家在利用金融股在掩护出货。那一些好的、真的有本质的股票，是我在当下已经我就跟你报告了嘛，你就去找寻一些创历史新高的股票就对了。你说老师，等下创历史新高追高，对呀，那你就找专业可不可以？实际上专业会告诉你说一些领先、一些股票会持续创新，你一定要检视现在当下什么股票会持续涨不停。你也当下说实在还会持续涨不停的，实际上说真的说实在，应该说进三退二就不错了啦。这个行情我看得很保守，我坦白跟你讲，真的很保守，你一定要保个平安。我跟你讲真的，如果你没有办法做到，我先跟你讲真的，你就是哈把现金留着啦，你一定会谢谢我一生的。如果你听不下去的话，你一直跟他说我亏损了，我就是这个地方等赚下去，我再老师再来找你，那不用来找我哈。你不要等到有一天亏了很多之后，跟我说："老师，请你帮我救一救，我怎么赚回来？"每次也要找问题给我，但是问题出了很大的时候，你才要去找专业。所以有时候投资朋友常常说自己输了很严重的时候，才想要去找人家把你那个把你赔的钱赚，何必呢？当下我就告诉你就退场就对了，少赔一点就算了啦。因为这个行情已经什么不会涨了，会涨的股票就只剩下我跟你谈的股票，就是像亿家这种股票，我一定会找给你，也不过涨个15%、20%就不错了。今天实际上严格讲，亿家是很有交代股票，迎来50几块。对，你要跟我讲，老师，那我再买亿家好不好？你何必追高呢？我亿家难道现在今天才给你的吗？我昨天都还有给你。我说这种股票跌下47.7，看到跌的时候你要吓死，为什么？因为你没有买在底部嘛。所以说，投资朋友，你一定要把一档股票，真的现在当下来讲，代表9500点行情，绝对没有什么新鲜事。好，所有的一些中小型股，人家已经在掩护出货了。哈，所以尤其一些没有基本面的股票，每天看人家那个股票，飙了十几只涨停板或3只、4只涨停板的哈，如果你看到那种节目，才去想去找下一档，我要买下一档，下一档在哪里可以这样复制成功的经验？我劝你这种节目你不要看，否则你到时进去的时候。你的钱是往下飙，往上不要说涨个3倍，你只要往下，你的钱赔个倍数就好了，你就宣布毕业了。所以我跟你讲说，虽然老天爷尝一个多头行情的时候，我替你捏一把冷汗，因为多少投资朋友当下来讲，你都喜欢走一些高危险动作，
对啊，快速道路，然后什么快速，你就按部就班不行吗？赚钱是天天可以赚钱的，但不是天天一定要进进出出的，你这样才有办法回归。我跟你的股票真的就是像这种一家这种股票量这么大，哎，今天大盘说实在，你去比较我跟你谈的东西，我每一个时间点都有一些好的股票，给你现买现赚，赚多赚少，最少你跟着我，你可以稳定的获利，今天你一定听得进去的。但是前两天呢，说实在，因为下午我的股票没什么涨。我都还不想笑你，这种股票是媒体的统筹啊，801的台通啊，这么大的题材，对啊，四 G 概念股啊，四 G 网通啊，都全部打回原形。你说老师，它今天有涨呢，它涨你快卖掉，我知道它有涨，我才特别在提醒你啊。这种股票已经跌这样子，它反弹一下下，对，又算什么？它会再涨到这边来讲。所以有时候投资朋友现在很喜欢人家安慰说："哎呀，那你这边没有卖掉，低档这边做买进，哈，你就把它批完。"很多投资朋友实际上他在乎的是说，他这档股票基本上已经赔了，他想要从赔里面再赚回来。所以有时候常跟你讲说，赔掉你，难道你不能？就好像我们人与人间在相处一样，在谈恋爱一样，明明这个人已经跟你就离婚了，好，就感情已经不在了，你偏偏还是说我就是要跟他再持续下去，明明就有问题的人嘛，你就一直要找那个问题，你不会转个弯去找另外一个人吗？说实在，这股票跟人生是一模一样的啊，对不对？对，我知道当下是很痛，很痛，很痛。但是你要给他时间，你要长痛还是短痛嘛？就好了。就像今天，就我刚刚说，你还是跑掉，因为这种股票基本上在7月4号以前都是一个最大的，叫四 G 网通概念股。但是又怎么样？他毕竟告诉你，从7月份你选我的，你就看未起我的创维啊，6104。单单不要说创维，选一家就好了啦。一家最好你看一点假的，因为它最便宜40几块的一家。一家那时也是7月4号的时候，我不会叫你买台通，你单单买这个一家，你答案是什么？大不同啊！你再一来一往，哎，如果严格就跟你讲，你的那个资产的一个成长的幅度，哎，那不得一个卖掉一个买进，那最少40%了哎。所以股票动作就不要，你掌握到对的股票，你买对一档就可以了。但是你那时你愿不愿意相信？因为你看到是说这张股票基本上媒体的宠儿嘛，每个人跟你谈，不要说那个所有的那个大新闻里面哪一个没有跟你讲4G 概念股啊，4G 网通，对啊，这么大题材，结果答案是这样子，代表是每个人跟你谈的股票，它一旦是涨一点点涨不上去，一定是有人背后有一个力量在卖嘛，这东西就不能骗人的嘛，对，股价会说话嘛。这么多人在加持之下，结果股价反而开高走低，那就有问题的。你就一定不能再什么逢低做买进，对不对？这种股票基本上今天说实在有反弹，你把它卖掉就对了啦。我跟你讲真，这种一定什么，人家都卖掉，请问你，它本身，你如果你是主力，好，你是有钱人大股东，你已经卖掉一档股票，高档卖掉，你会马上去买回来吗？不会嘛？他在卖一档股票，一定持续的卖，就叫趋势，不是一朝一夕的嘛？这样你就听得进去嘛？就像你如果是他，你当下会卖掉，马上捡回来吗？真的，一个有钱人，他的操作是非常稳定的。他说他会大富大贵，他很怕那种什么，他不会一下进一下出的啦，不会进进出出。你为什么要赔钱？就进进出出，进进出出。股票一搞了很多，你在一档一家，我让你乖乖啊，你乖乖啊，7月4号，不知道进来为什么我我上个礼拜来办演讲会的，去演讲会的时候就有人跟我讲："老师，那个股票涨停板呢？你都猜得到它涨停板，代表你都知道我跟你谈的股票是哪一档吗？7月11号就这一档，也唯一涨停板股票不多，26家。我说一家非常好的公司，已经答案都给你了，标准答案这样就一家。那天涨停板不过45.6了，这个不用，这个真的缴不了，45.6。7月11号，礼拜五。"办演讲会之前送给你，你说哇涨停板哪有？我没有办法，因为大盘烂啊，所以它更是什么资金的避风港。去演讲会之后，如果你没去下面，好，如果你要看得起我何怀真的，哎，对，不要嫌他，对不对？实际上它就在底部嘛，对不对？7月11号涨停板开跳空涨停板，隔天我送给你7月份46.8，这2天这个都是你的啦。那话要说来，是你自己小鼻子小眼睛呢、啊。我有跟你讲说，你把手续办，我会把演讲会资料持续给你，就一定要等到赚到钱再来找我。那现在赚到钱又说，哦，我卖太早了，我赚2块3块跑光光，那你说该如何是好？所以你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
对不对？我的股票基本上该做短线，该做调整，我会跟你做。但有时候说真的，你就是很急于在那种小节上面，所以基本上这种股票，我在跟你谈的时候，不过在这边底部完成，法人喊上五字头，多少这么会看新闻报告，一看到这个啊，这一家嘛，对啊，对新闻报告的时候，你看看七月这档股票，7月4号的时候，你可以买在42块以下，41块。我说有把握才给你一档一家好公司，它是不是一家好公司？对不对？这种股票回过来，这是不是底部？我跟你讲的都是股票刚刚在做突破，这段都是你的。现在你问我说老师，一家怎么办？一家当然要续报啊，但是不能追高。你没有再从底部买上，你已经卖掉，你不能再追高。现在当下大盘在做一个结构性的大调整，好，最怕的不是你手上本身有一家人该怎么？有一家还算蛮稳定的，短线来讲，涨涨跌跌难免的。它有在机会跌回来，我带你做买进，你也不要追高。但是我担心的是，你有些股票会不会像昂宝、台通？我都不要点名了，就人家中小型股啊，不小心稍微反弹，持续要下跌，你要小心再小心。问题尤其是台通这种股票，你绝对不要去帮人家做抬轿的动作。哈，这个地方来讲，那对于一家这种股票，你就安心嘛，人家五字头啦，从四字头已经来到五字头，会不小心马上看到六字头，我们可以拭目以待哈。这个边来讲，毕竟这张股票演讲会叫马博绕亏，今天是礼拜三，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拜一天要拜三，剩拜喜跟拜五，你自己看着办，对不对？我这样是有跌都是你的机会了，毕竟在7月4号的时候，当下的时候跟你谈这么明白，底部刚完成，当你没有跟上创伟的人，我跟你的股票说出来，都给你看一点、假一点、探一点。好，这地方来讲，但是毕竟当下来讲，我还跟大家讲哈，你不必要当下来讲自己去做追高杀低的动作，要买有我的团队的专业好操盘手会带你买像一家一样在这种底部的股票，因为现在当下大盘在做整理，一定有很多股票浮出好的股票，会有机会让你做一个低档做切入的动作，只要你做个动作，相信我，把电话拨通就可以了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我是莫拉德博士，我于1998年获得诺贝尔生医奖，同时我也发现一氧化氮对人体健康的帮助。一氧化氮的相关研究在全世界超过13万份，它可以说是人体健康的关键钥匙。如果你不认识一氧化氮，请你先认识我。请认明穆拉德博士的一氧化氮订购专线0800-300-205，诺贝尔说好，你用更好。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感谢害虫。下面登革热病媒蚊，新鳄鱼一体电蚊香，适用各种电蚊香器。新鳄鱼一体电蚊香，鳄鱼保护您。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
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马黛叶分解茶解油腻畅无比，爱之味马黛叶分解茶新上市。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回到我们第二个单元，所以现在跟大家讲这个地方相对来讲，如果要自行操作看电视，喜欢自己买进卖出的，你这个地方一定要现金满档。我跟你讲真的，你不要随便做，因为跟你讲现金满档就很清楚了，就告诉你说不要再做多了啦。为什么？我要跟你好好讲，因为今年的行情真的说是很大，已经涨了1000多点。如果你在当下上你已经有赚到钱，你还继续贪心下去追逐一些名牌的话，你真的好会到时候倒赔回去，我跟你讲真的。因为说实在，台湾人真的说实在，人家想说算好啊，戏后，你难道一定要让人家被人家这样骂吗？说实在，我都不愿意这样讲你。我说实在，有很多人看我节目，不见得会参加我会员，真的。但是只要你来参加我会员，要么你要的就是一个真的稳定、长久、稳定的操作。你早想到找到一个家嘛，他很安定，可以给你安定的生活。你要是利用这个投资上、投资市场是给人家赚钱的，不是在每次跟你那边。耍一些那五花八耍那个花招要干什么？那个不会长久的。所以的确，投资朋友，你以前为什么会输钱？你可以告诉我说，你因为看很多节目、看新闻什么的，不要这种东西是对自己没有负责。那是因为你喜欢看那种节目，对不对？所以代表你的格局跟我不一样。所以你到现在还持续看我节目，为什么？你觉得说，哎，这种股票好像很轻松，要做到我这样子的稳定的操作，但市场上很少，而且我竟然一直跟你讲说你要小心，尤其今天早上特别告诉你，早上的时候特别告诉你，我说我没有东西给你，我没有办法让你现买现赚，你就小心这两个字送给你。啊，前两天送给了一家，你就随便买随便赚了，哦，真的随便买随便赚。那五字头你要追高，由我追给你，好吧，我帮你做负责嘛。毕竟这种股票已经从40几块带到这个50块了。我是一个哈，虽然我也很关心你，我虽然说我是一个很小心的人。你40几块电视上跟我卖在45块，动作棒给动作夹夹鱼，然后现在告诉你去追高，你抱得住吗？应该是说我可以找寻一档像一家这样的股票，给我一点时间。我在给你写，这是一家业绩大成，一家量很大，好，你可以好进好出，你不用去羡慕那个创伟，好。创伟实际上昨天、今天创伟跌又怎样？他已经来到六字头，就是今天来讲还是在六字头呢，是三字头到六字头，你要给我一点时间，我股票都可以创造一些奇迹给你，而且可以创造获利，但是你一定要接受什么按部就班。好，这地方来讲，包括今天的太阳能族群，你也自己看，中美金有闹亏不？这里看嘛。没有涨了，没有涨，没办法。有人这样跟你讲一些底部的股票，一些新题材，这种股票，我现在跟你讲，股票是量很大的股票，它为什么可以涨？难道我是今天才跟你讲的吗？你单单看我节目，说实在的，说实在你都很聪明啊。你们那有在看节目的过程，你比我还厉害，你股票自己精得不得了。我是跟你讲，不要再给人家当白老鼠了哈，你不要当人家当实验室的试验品。为什么呀？因为看节目都很好，要参加会员，为了小小的那会费，哎，还秀哎，丽比。就是当人家试验品，帮人家做抬轿的动作，到最后什么，没人会理会你，然后又自己靠戏工价钱的。我跟你谈的东西，坦白跟你讲，都是可以赚钱的哈。如果你爱赚钱，再来找我；你要赚大钱，再来找我。那赚大钱的要件在稳定的操作。好，中美金你就去保证这样，但这种连这种股票都不会叫你追高上。我在等待接下来操作的行情里面，你一定要相信专业。如果你不相信专业，你就退场。留现金，搞不好有一天会如同什么？有一天有一个非常好的那种，一个好的一个好的买点出现出来的时候，你都看我的电视，我告诉你，你买进就对了。当下来讲，你就要集中火力在个股上面。
这样信息来讲，你现在也很感谢我。我为什么会告诉你新埔要换掉？好，虽然我被你骂一下，说老师，哎，新埔本来探钱啊，没探完，这你看叫我卖掉，卖掉就卖掉啊，卖掉答案是什么？你没吃亏嘛？你从这档股票卖掉，你的灵活之后，你的资金才有一家的诞生。我有找到一档更好的股票，当然会把你股票换掉嘛。包括原像，我告诉你说，你就不用做追高嘛。虽然我买了76块，你看我电视，如果你现在没有卖掉，哎，你也不会。不会没赚钱，你卖高一点就好了嘛，对不对？我刚才跟你谈的是真的是一种真心话，我希望你真的能赚钱。赚钱的确没这么简单，它有些东西的小美感，你一定有一些股票你要去评估，哪一档股票是你的重点股。就像这次的重点股，坦白讲，一家之后下一档就是中美金，你自己跟上。如果你在那边当下来讲，好，这地方你说，我现在跟你说，你不要追高，你要跟上，不是说老师你给我追高。现在投资朋友，你每次都是自己做完动作之后才来找别人。实际上，我跟你讲，真的哈，当下来讲，你一直要我跟你讲说，这个地方当下它的行情很大，大盘绝对没有结束，它是万点的行情，但是它经过一定要整理，这就是对的哈。你也不要管大盘未来会怎么样，重点是哪一档股票可以让你像一家一样抓扎实的获利。如果你看到，哎，看到一家已经尾盘啊，上次赚到的是尾盘啊，中美金也赚到。你现在先把这个现金留下来，就是说你赚到钱，谢谢我一生。你把现金留下来，等到我有机会。今天实际上没什么特别的股票给你，因为今天有的就是什么逢低你一家做买进就对。今天也在创破单新高，我要给你是像一家这样的业绩好的公司给你，我准备好的啊。你准备好赚钱的话，要拿你手上股票来换。好，这边来讲，一定要集中火力。好，那有些股票有舍才有得，你自己要自行要保个平安险。好。要自己要什么小心再小心哈，这地方来讲哈。那你如果这边大家听见，把电话拨通，我跟你讲怎么去规划。大家稍等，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工作压力大吗？变通乐，晚上吃盈利，早上不便秘。Yes， 照顾好自己。中美变通乐荣获国家升级医疗品质奖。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每样都想吃，哎，怎么办？啊，快去贵族世家！哇，怎么可以这么划算呢？幸福就在这一刻！贵族世家，亚洲投顾，您财富的管理专家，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